本节目由 Chase 大通银行赞助。各位好，欢迎收看本期的天天话题之财经专栏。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为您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老朋友特许财务顾问黄海蒂女士。黄女士，非常欢迎您。啊，你好，爱你。黄女士，您看我们最近这段时间呢，很多投资者都是在关注这个央行双降这样的一个问题哦。但是提到这个央行双降，双降到底是指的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含义呢？啊，其实哈，就是在10月24号的时候，央行宣布双降。那其实呢，只要是中国大陆的这个金融界的人士，或者是关心中国大陆这个金融界，或者甚至关心中国大陆这个经济发展的人士呢，对这个双降其实都是非常关心的。是这个双降呢，其实好多朋友就问我到底降什么哈？真的是，其实第一个呢是降这个就是贷款的基准利率，也就是说降了0.25，那么现在呢是到4.35哈，到4.35。其实现在这个就是贷款利率的这个基准利率4.35呢，相对于我们美国来说还是非常高的，好，非常非常高。对，只是相对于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经济发展来说，这个一年的这个贷款基准利率呢，4.35就已经相当的低。那么这样一来呢，可以刺激这个经济的发展，也就是说，企业在贷款向银行贷款来这个进行运作的时候呢，这个资本的成本、资金的成本呢就降低了很多。那这是一个降，也就是说降这个贷款利率。第二个降呢，就是降这个一年的存款的利率，那也是降了呢0.25这样一个百分点。那所以呢，现在实际上一年的这个存款的基准利率呢，已经到1.5了。也就是说，这样一来一个双降呢，就结束了不能说叫结束，或者就是说告一个段落。对改变了这种过去大家认为的是说，在中国大陆只要是存钱，利息都非常高。那以前呢你到国内任何一家银行，不管是这个招行啊，或者是说工行啊，任何一家银行你去存钱的话，那这个基本的存款利率、定期利率哈，3%、4%、5%，那么现在这个存款利率呢就下降了很多，所以相对于我们美国人来说，其实还是很高哈，因为我们在美国现在，如果你是存在这个 checking account 的话，首先是肯定没有利息哈，恨不得收你的手续费用哈。确实是。那如果是存在这个 saving account 呢，现在这个利率哈也是非常非常非常低的，几乎是没有。所以在这种情形下，那么中国大陆这个双降呢哈，就是贷款利率的这个降低以及存款利率的降低，对于国内的人来说是一个大事情，可是对我们美国人来说呢哈，这个贷款利率也没有降到哪里去，因为我们的贷款利率还是低很多。那存款利率呢，我们也还是低很多，但是呢大家应该有所了解，因为即便我们生活在美国，但是我们对中国大陆的经济，或者说对整个亚洲的经济，还是希望有一个更多的了解。确实是黄女士。那么从您的这个专业角度，能不能帮我们分析一下，您觉得这个时候政府出台这样的一个降息的这样的一个政策，它究竟它这个目的是什么？或者说换一句话说，为什么要降息？为什么要降哈？第一个呢，其实不仅仅是中国，全球的这个资本的投资回报率呢，其实都是在走一个下行的通道，也就是说不像以前那样这个投资回报率都非常的高。实际上在欧洲呢，这个危机呢还是没有完全解除。那欧洲的危机没有完全解除，那再加上呢现在这个国内的这个经济呢实际上也放缓了很多，所以在这种情形下，如果还像以前那样追求这个高回报率呢，就不是大家所需求的。也就是说，一个追求像以前那样追求一个大量的资本，而减少到呢追求一个比较高的质量，或者是比较好的效应，这样一个我们叫做经济新常态这样一个过程。所以在这种情形下呢，那么这个降息是必然的一个情形。再就是呢，国内刚才也讲了，其实经济也放缓了一些。那么在这种情形下呢，科贷对这个运行成本这样的降低，以及呢提高这个就业率，或者说提高这个公众对消费的这种苛求哈，或者这种需求也是这个需求的。第三一个方面呢，实际上也是配合这个汇率的下降
去进行的，因为现在人民币呢实际上是在贬值的，就这一段时间。可是如果说我们这个利率不调整呢，那么相对从另外一个方面来说呢，可能会对美元这个被动的升值可能会有一些影响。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那么下调这个利率呢，可以减少对这个美元升值的，这就是被动的被迫哈，这样去升值呢，会减少一些压力。所以从租方面的考虑呢，那这个降息是必然的，是必然的。那么您觉得这一次这个双降会对市场有什么样的影响，或者说它的这个利弊是怎么样的呢？它的利弊哈，其实非常简单。那首先第一最直接的哈，就是说你到银行去贷款，如果是企业的话，那利率肯定比原来要低一点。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你是依靠这个银行的商业贷款来做生意的人，好，不管你是做实业还是做这个其他的行业啊，房地产，尤其是房地产的话，那这样一来呢，你的成本可能就降低。那这个降低会不会引起这个整个房地产这个行业的这个成本的降低，而引起这个房价的下跌呢？我们大家其实看不太出来，因为毕竟只降了0.25一个基准点，所以到底对这个这个企业这个借贷成本的影响到底有多大，是不是很一目了然，还很难讲清楚的。但是不管怎么说呢，这是对这个资就是说对资金的这样一个运用的这样一个成本呢，是一个减少。那其实比较直接的呢，大家可以看得到，就是说如果民众到银行去存钱，那首先你的回报率肯定低了很多，确实，因为你的利率下降了很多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是比较直接的。那大家呢也认为说，以前我可以把钱存到银行的，那现在银行的利息肯定没有以前那么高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可能资金流向到股市，或者是资金流向到房地产这个行业，可能会更多一些。所以将来这个利率的下降，影响这个资金的流动的去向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再还有呢，其实对于国内有很多这个地方政府啊，也有一些改变。因为地方政府的债券呢，大部分是依靠商业贷款来的，也就是说通过商业银行的借贷来维护这个地方政府的这些债务关系。那么这个借贷呢，有可能就是这个利率的下降呢，会减轻一些这个地方政府的这种债务方面的这个负担。其实对民众的影响呢，大家一句话就是说，这个钱会越来越不值钱，因为现在存款利息有可能赶不上这个通货膨胀。也就是说你把钱存到银行，可能从长期来讲呢，那么将来可能就是一个负利率的，或者说是一个负增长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也就是说你要保持你的这个资金的这个正面的成长，或者说是有真正成长的，所以单独把钱存到银行可能已经不是一个最佳方法了。那我们美国人其实老早就面临着这个问题，从来都没有利息，而且我们已经习惯了没有利息哈。是是是。那所以现在呢，突然一降，在亚洲这么大一个经济实体降低存款利息，当然会有些影响，就是的，是这样的。是是，非常感谢黄女士跟我们分享了这么多好的资讯。是。那我们先休息下今天的广告，广告过后呢，我们再来继续今天的天天话题，不要离开。本节目由 Chase 大通银行赞助。感谢回来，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继续为您邀请到的是我们的老朋友特许财务顾问黄海迪女士。黄女士，那么我们刚才在休息之前，您大概是给我们介绍了一下目前这个中国央行双降之后对投资人可能的一些这个影响啊。对。那我想请问您，那您觉得在这个时候，是不是很多这个中国的这个高净值人群该进行这个全球化资产配置的一个好时机呢？当然，这就是一个趋势。所以从上半节我们讲到，因为中国大陆这个复利的这个时代已经来到，也就是说有的时候你可能把钱存到银行呢，已经跟不上这个通货膨胀的这个就是速度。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怎么样保持你的财富哈能够稳定的成长。那现在的情形呢，实际上大家已经不是像过去那样追求一个高回报率，而是呢比较看重是说保值稳定成长，那避开更多的风险，是这样一个投资方式。所以呢
对于这个国内的这样一些高净资产的这样一些客户呢，这些人士呢，可能他们会把目标呢转向到海外来，因为根据目前来讲，中国经济还是虽然比较以前来讲没有那么凶猛的去发展，但是相对于欧美国家来说呢，它实际上还是发展是最快的，而且中国大陆现在从经济总量来说，它还是全球排第二位的，只是仅次于美国。那而且呢，中国大陆现在的富人，也就是说净资产在100万美金以上，所谓的净资产呢，我们一般来说净资产的这个高净资产的客户是指的手上能够动用的现金有多少，有多少房地产，有多少固定成本，或者说有多少固定的不能动的这样一些成本，我们一般是不怎么去考虑这一部分。最重要的是说手上到底有多少现金可以拿去投资。那如果手上有100万美金以上，或者人民币在600万到1000万这样的一些客户呢，我们称之为高净资产的客户。那么这些客户呢，现在在全球排这个中国大陆也是排第二的，因为13亿人，那么从绝对数量来说它在全球排第二，当然比例来说它不能排到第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那么这些高净资产的客户呢，他可能就会把这个目光啊投向全球，那去看看哪个地方有更好的这样一个投资机会。当然在目前的情形下，也就是说中国大陆目前对外汇还是进行严格控制了的，严格管制了的，那这些资金如何流向美国，也就是说有非常多的一些渠道比如说这个正规的经过这个政府批准了的一些渠道呢，它还是会流向海外。那还有一些呢，是在海外已经赚的钱，那可能在某种程度上呢就留在海外了，所以这一部分钱呢可能就在海外进行投资。所以在海外的投资方法有很多很多，比如说现在海外的这个我们谈到的就是说美国还是一个最热门的投资的这样一个地区。当然除了美国以外，那欧洲有没有机会，还是有，甚至非洲，甚至这个南美洲都有很多机会。所以对于这些高净资产的这些客户呢，那么现在呢是这个就是说走出国门，那让资金呢进行全球的配置，现在目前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时机。因为哈前一段时间我有一个朋友告诉我就是说现在的非洲的投资的机会，也就是30年前中国大陆的这样一个投资机会。所以当一个地方完全被开发了之后呢，可能机会显象的不是那么多，或者说投资回报率并不是那么高，那反而呢这种未开发的地区呢，它可能会有更多的机会，可能现在到非洲去开一家中餐馆都是很赚钱的。是刚才您这样介绍的话，我想请教您一下，是不是现在很多这个中国的投资人比较看好这个美国的市场？是刚才我们讲了哈，就是全球都是有机会的，包括非洲，包括这个欧洲，但是呢大家还是对美国这个地方啊比较看好，因为美国的政治也好，美国的经济也好，它是相对来说比较稳定的，而且政策呢也是比较稳定的。那假设我们来看美国的投资回报哈，在过去10年，这10年实际上是包括了2008年的金融风暴的。那我们去看呢，这个投资回报率其实还是很不错的，还是相当的吸引人。但是如果把这个时间放得更长，那如果我们把这个股票的投资或者房地产的投资都放到比如说1977年，那这么长的这样一个时段来看的话，那房地产是涨了20倍，那股票呢从77年到现在也是涨了20倍。当然呢你要投资的对哈，尤其是股票，那如果在77年你投资的行业现在早就在这个被淘汰了哈，很多行业已经不生存了，那可能就没有了，那当然你的股票就没有了，对吧？那如果你投资得当，那在80年代如果那个时候你投的是这个 Microsoft， 那那个股票已经翻了不知道多少倍了，或者是比较早期投资 Google 哈，这些或者是苹果的人，那现在股票都已经是很高很高。所以说从长远来讲，美国的这个股市呢它其实是成长的非常非常快的，当然你不能从一个短期之内去看它。那还有一点呢，就是美国出了这些房地产
以外，也就是说，当然房地产其实还是有很多机会。我刚刚讲了，从77年到现在涨了20倍。那实际上呢，这个房地产它实际上它是比较稳定的，因为包括这个2008年这个金融风暴那么严重，可是你现在回去看房地产的这个投资回报率，它不会太高，但是呢，它也不会太低，就是非常正常的这样一个状况。但是除了这些以外，那美国其实还有很多投资的机会，比如说像信托基金啊，也有，还是可以做。当然我们在这里呢不会讲那么多具体的投资方式。那其实在美国现在最吸引中国大陆的这些高净资产的这些人士，还有一样东西是非常非常受欢迎的，就是高额的人寿保险。为什么高额的人寿保险会受到这些高净资产的人士的这样一个就是说一个吹捧或者说一个追求呢？是第一呢，因为美国有非常这个健全的信托制度，所以如果我们在美国能够设立这个不可更改的这个信托，如果是把这些人寿保险都放到这些信托里面，那么将来呢，这些受益人在拿出这些钱或者说在理赔这些人寿保险的赔付的时候呢，是全免遗产税或者说是全免这个所得税的。那所有的投资里面只有人寿保险是全免所得税的，那你如果设计得当，那配合这个不可更改的信托呢，那可能将来也是没有遗产税的。所以对于国内的这样一些高净资产的客户，当他们在寻求这个全球资产配置的时候，他们一定会寻求高额的寿险，因为只有高额的寿险这种金融产品呢，才能够解决一个高杠杆的作用。因为刚刚我讲了，毕竟外汇出到海外来还是受到限制的，所以能够出多少来呢，这是非常非常少的一部分资金。所以要让这部分资金充分发挥作用，那么就只能够投到一些杠杆作用比较高，可是又比较稳定，风险也不是那么大的这样一些金融理财产品上面。所以人寿保险在目前的情况下就成了许多高净资产客户的这样一个选择。是是，所以刚才您介绍了几种针对这个高净值资产的人群在做这个资产配置的一些途径啊。是。那我想可能现在很多的投资者都想要请教您的问题是，那么在这个真正移民之前呢，有没有一些应该对针对这个自己资产做一些相对比较合理的一些转移或者是配置的一些好的办法呢？当然，实际上呢，现在我刚才讲到高净资产的客户虽然把投资的眼光投向了美国，但是实际上呢，他们很多人一直在考虑到底是要移民还是不移民。是哈，因为移民呢有很多吸引他们的地方，我刚才讲到美国的政治经济哈政策各个方面相对来说都是比较稳定，那空气也比较好一些哈。是。那还有呢，就是这个教育制度目前来讲，就是在全球的话，这个20个发达国家当中，那美国的教育呢现在还是排在第一的。所以这些优越的条件呢，还是吸引了国内非常多的这个高净资产的这样一些这些人士，所以他们一直想要移民。可是美国也有一些东西让他们就说犹豫不决。其中其实两个最主要的，一个是美国是全球科收入所得税的，那还有一点呢，美国是全球科这个遗产税的。所以这个收入所得税和这个遗产税呢，对他们来讲就是非常重的一个负担，或者说在考量要不要移民的时候一个主要的这个因素。那还有一点呢，这个美国已经实施了这个 FATCA 哈，当然我们一直都有这个 FBAR 就肥咖肥巴条款哈。是。那这个条款呢，对于新的一些准备要移民美国的人来说，也不能不说是一个考量，也是一个考量。所以在准备要移民的这样一些朋友当中，他们可能会对一些资产呢会进行一些规划，就是在如果打算要移民的话，那么可能在移民前对有一些资产呢比如说股票啊成长比较快的，他是不是要卖掉，那或者房屋房子，那在移民以前已经购买了的，而且也是成长比较快的，那么这些呢是不是他也会出手卖掉。还有呢，就是说
由于 FACA 呢是这个主要是对一些财务，就是 financial assets 要这个报备，但是对于房地产呢是不用报备的，所以在他们手上的这个房地产是不是要出售，在移民以前，那这些都是要考虑的。那同时还有就是这个在移民做移民前规划的时候呢，通常他们会去分析一下自己到底这个移民前啊、移民后这个在税务上到底会给这个家庭带来多大的负担，所以他们都会做这样一些规划。那其中有一条非常重要的，就是所有在没有移民以前的这些朋友，尽管是外国人到美国来做房地产的投资，千万要记住只有60000块钱的减免遗产税的额度，也就是说你要在美国买一栋206万的房子，这个人如果是个外国人他去世了的话，那他只有60000块钱的这个遗产税的减免额度，剩下200万是要交遗产税的40%的遗产税，那么80万的税是一定要交的。所以在做投资的时候一定要根据你自己的身份来确定哪一方面的投资方法是最适合你的，那同时呢也要知道说哪一类的方法在投资的时候有一些风险，那你要想办法去规避这些风险，要做一些管理，所以一定要咨询呢相关的税务律师或者这个税务这个会计师以及税务律师，还有就是财务规划师来全面的对你进行一个规划。是，那今天非常感谢黄女士跟我们分享了这么多的这个宝贵的资讯啊。那同时呢，我们也非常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同一时间再见。您正在收看的是凤凰卫视。